挑战新闻，挑战您知识的极限。大家好，我是陈雄威。一趟平稳、舒适又安全的长途飞行呢，相信是每个旅客搭机时呢心中最盼望的事情之一呀、啊。但是呢，你有没有想过，当你呢正在这个客舱里面呼呼大睡的同时呢，驾驶舱里面呢帮你开飞机的不是受过专业训练、英明神武的这些驾驶员，而是呢那些笑容可掬、行礼如仪的空姐在开飞机？这样子的旅程，您还睡得下去吗？但是这样天方夜谭的事情呢，不是拍电影，而是真实发生在印度航空公司上面的一个案例啊。所以我们大家就会纳闷了，到底呢那些平常是属于生人勿近的驾驶舱里面，到底会有多少一种奇奇怪怪的一个线可以让大家来探讨呢？让我们先来欢迎我们的来宾，首先介绍是资深的媒体人胡孝成，大家好；环球科技大学教授欧崇敬，大家好；生化博士江晃荣博士，熊辉好，大家好；文史工作者翁灿耀，大家好；还有前民航的机师于浩伟。大家好，好，这个是一架呢印度航空啊，这个是321的一个空中巴士的客机啊，升机上呢载了166名的乘客呢，要从这个泰国的曼谷飞到印度的一个德里啊，但是呢很奇妙的就是呢，飞上天了之后呢，驾驶舱里面的正副驾驶呢设定好了这个自动飞行，结果两个人一起离开了驾驶室，到商务舱里面呢去呼呼大睡了。那这样子大家就纳闷了，那飞机谁来开嘞？一起来看看。印度航空经传重大飞安危失，一架载有166名乘客的班机从曼谷飞往德里，起飞30分钟之后，机长设定自动驾驶模式，竟然和副机长一起跑去商务舱呼呼大睡，只请来两名空姐坐镇驾驶舱，最后因为空服员误触按钮，警报器铃声大作，机长被惊醒之后才赶紧解除警报，惊心动魄的40分钟，幸好没有发生意外。好，原来这一次的事件呢，是因为这个呢空中小姐啊，就在那到处去乱按，解除了自动飞行啊，还有加上资深的这个空服员看不下去啊，廖北亚才把这个情况呢给暴露了出来。所以我们今天呢有专业的这个机师，以前呢可能也这样子睡过是吗？啊，浩伟哥，以前到底在这种驾驶室里面，到底有什么相关的这种飞安的一些规定？其实是应该正常来讲说一定要去遵守的。是那个基本上的话是万万发生不得，如果发生的话，像我以前的公司的话，那绝对是两个人一定被 fire， 一定再见，一定再见。而且你这个也是一个很不道德的事情，因为那么多人，打比说我以前飞777，他397条人命都在你手上，我们说对不对？一条人命你害一条人命好像100年，那是几百万年，几百万年都还不清的，所以那是绝对不可以。绝对不可以的事情。对，那怎么还会有这样子离谱？因为通常来说，不是，当然因为长途飞行驾驶员一定会累嘛，这也是理所当然。那不是应该是轮流，但竟然可以两个一起睡，这么有天才的事情他们都想得出来啊。请问你的问题很好啊。事实上我们来分来讲的话，我们会分为长程或者是短程。短程来讲的话，大概就是你没有超过6到7个小时之内的话，大概就两个人在飞，但是都有法规规定。那如果说长程的话，请问你知道我们飞机上里面是有床的，可以带你睡觉。是有床。对，我们曾经好像有探讨过类似的，有那个。没错。对。所以呢可以好好去休息，但是。没错。两个都太累，真的开飞机这么累？两个太累，像我刚才讲，如果长程的话，像打比说777、340那些飞机，它长程飞机，它的后面、都有那个两个床上下铺。那货机的话，在它的头后面那边也是有两个床可以睡。那这个长程机队来讲的话，应该正常来讲的话，应该有4个人来开或3个人来开，就是说按照法规来讲。所以呢，你这个4个人啊，一般公司都会规定，你过10000次以后，另外两个在后面的。在 jump seat， 我们就是说，有点像这旅客的位置的那两个人，你可以到后面去做休息，可以去休息。但是正副驾驶一定要在位置上，而且正副驾驶有个离开，一定要有跟另外一个讲，要讲清楚。我现在要离开，打比说我去上厕所怎么样，要讲清楚。然后你回来以后还不是这么简单，你还跟另外还不是这么简单。不管你是 captain 或者你副驾驶，你要跟打比说，我回来的时候，如果说 captain 坐在位置上，对不对？啊 ，captain 要跟副驾驶讲，没有改变啊。如果说有什么要改变，要跟他讲，因为为什么两个一直在什么保持沟通。所以这个样，所以像印航的这个发生的事情，我觉得真的太离谱了，真的是太离谱，太离谱了。对，如果说按照法规的话，我刚才讲过，对不对？你正常10000次以后，两个人去休息，我们大概会分，例如说飞美国的话，大约12小时的话，我们一般如果说你不是 on seat， 意思说你要负责做个这个航线的落地。就后面两个人，他大概我们一般人他可以分到6个小时的休息时间，那坐在位置上大概可能只能到5个小时，所以你的按照法定规定啊，你一座位上一定要有个人。那我刚才说，即便是在自动驾驶的过程，没错，对，就哪怕是短程的话，两个人对不对，也是一样，你一定要出去啊。还有现在911之后还更严格，更严格，第一个你要进来，你要跟我讲暗号，我在开门，不是上次有个日本那个副驾驶不小心碰到飞机就咔咔那里，那也是很离谱，像因为你是一个成熟人员，所以。
上面的设备你也很清楚，怎么会他把他有这个方向舵的调整片呢？所以飞机在甩，那时候很离谱，都是很离谱。但你要离开座位，一定要跟另外一个讲。但是因为打比方说，我人总是会想要上厕所的，那当然你可以去，所以没不可能会那个两个位置有。两个都空，那是太离谱现象。但这一个现象就是，那你对他们两个去找空中小姐来帮忙开，这样算不算很有创意的一种想法？那是违法又再违法，这是违法更违法的，这是太离谱的事情，表示那个公司真的是没什么纪律可言。这真的是没什么纪律可言。对，所以我们有专业的机师啊，来大家做分析，也告诉大家，其实这些机师呢，在长途飞行的时候呢，是有一些相关的规定。但是我们常常会想说，我们一般啊，这个在坐车啊、坐公车啊、坐火车啊，常常一定会有很累啊、睡过头这个。坐过站的一个这个情况，但你如果呢在聊天的时候呢，你听到这些机师在聊天说，对我也有，我也有睡过站的这种情况，这像话吗？但真的就有在真实的世界也有发生这样的案例，我们一起来看看。一架载着140名乘客的西北航空班机由圣地牙哥前往明尼亚波利，结果居然飞过头，超过了240公里。期间，两名机师还向人间蒸发，与塔台失联超过一个小时，让飞航管制中心绷紧了神经。飞航管制中心试着用各种方法和机师联络，但都没回音。他们一度怀疑班机被恐怖分子挟持，还通知军机待命支援。最后，这两人终于恢复了通讯，掉头飞回目的地，将班机降落。问他们发生了什么事，他们说当时两个人正在谈论航线政策，一时唇枪舌战，造成分心，才会飞过头都不晓得。这两个机师呢也很天才，说他们是还讲话聊天聊过头，忘记他们飞过头。但是你相信吗？这么天兵的事情呢，孝成哥？鬼扯，鬼扯啊！你也觉得是鬼扯吗？这两个美国的机师都是坏透，美国坏透啊！你根本就没有把这个乘客的一个安全哦，当成的第一要务啊！没有错。除了这个西北航空之外，另外的话，在亚利桑那也有一个廉价航空啊，那个叫 GO。这个航空公司呢，它从夏威夷的那个欧胡岛上面起飞啊，然后到另外一个岛去，结果呢，它也是过站不停，也是过头，也是过站嘛，飞机都可以过站、啊。重点是它为什么过头？这前面那两个西北航空这两个是因为吵架，吵架然后就过站不停，对不对？那那两个是睡过头，真的是睡过头，是睡过头，因为。根据它整个塔台上面的一个记录啊，这架飞机起飞十五分钟之后呢，塔台就开始跟正副机师有没有要联络，还发觉没有人要甩塔台、就是没有人回应就是了。对，连续叫了大概七分钟多啊，之后呢，然后呢，那个什么驾驶才开始就是回应，就是说那个我们现在目前有没有大概高度在哪里啊？然后现在大概什么位置？这样已经是七分钟前的事了。你知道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情吗？什么事？因为塔台后来在雷达发现到他们偏离航道太离谱，就一直飞，就一直飞，而且飞过头，到时候飞过就原本那个机啊、就是说我们讲机场了哈、它飞过了25公里啊。他过了25公里之后呢，反正都没有人理他，都没有要理他。对，然后塔台也觉得很纳闷，这到底发生什么样一个事情呢？这是很奇怪的。这真的是除了这个事件之外，还有另外一个事件。还有啊，另外一个事件是什么东西？你有没有看过那个飞机有没有自动驾驶？大家都知道嘛，对不对？大家都知道。问题是自动驾驶没有人啊。自动驾驶没有人啊。对，因为在那个什么荷兰航空那边呢，不是荷兰航空，在荷兰他们有发现到一个廉价航空，还是廉价航空，也是廉价航空。哇，对，它是怎么样呢？它是。也是一样，机师有没有就离开了这个驾驶舱，就没想到那个什么那个里面还好是自动驾驶，结果那个里面的门被反锁了啊！反锁之后呢，它有很长一段时间有没有里面是找不到驾驶，找不到人，所以那个他们去哪里、飞机就直接就一直飞，后来之后是拿斧头有没有把那个门打破掉之后进去到那个驾驶舱，破门而入。对，我们前面刚刚讲到这种谁的，就是有空姐不是开飞机吗？过去的时候很早在俄罗斯航空也发生过一起的空难事件，真的，一架飞机有没有摔在那个。摔在西伯利亚的那个山区里面，结果发觉是谁在驾驶？谁在驾驶？是第一副机师的15岁的儿子，有没有坐在驾驶上面？就是给他的小孩子开、当时也让我们有两位报社的一个记者们因此而就殉职了。哇，这太残忍了吧？真的，没有错。不过呢，真的这也是提醒大家，有一些呢已经曝光了这个案例，才能够提醒我们大家去做一个防范。不然的话，真的是把大家那么多人的性命呢拿在自己的手上，这种飞行的安全是绝对不能开玩笑。那既然大家都会累，这么爱睡。
那干脆呢，请他们回家睡到过瘾，这样子不是更好吗？所以呢，英国传说就有这些一些研究的一些计划，真的就来研究把无人飞机的这种驾驶的技术呢，这个完全移植到客机的身上，而不再只是战争啊或一般这种间谍用的这种飞机用，这样子可行吗？这样以后就真的只要请个人坐在飞机上睡觉就好了，欧老师。这个他之所以想要做的客服，是因为他做了一些统计，哦，大家看一下，这看了以后你就会知道说，为什么虚无主义会有市场，哦，真的吗？或者会有拍觉得一定要去相信上帝啊，哦，真的啊，他不是冲出去吗？对啊，他要告诉他上帝的话才得救吗？哎，好，这里有一个统计，确实是英国做的，43%的机师在做调查的时候啊，不是私底下的，他承认。他在驾驶的时候真的睡着过，这是正驾驶。对，正驾驶，他真的在飞的时候，43%已经接近快一半了。对，43%，那还蛮累的。那你会不会觉得有点恐怖？哇塞，这大概是上帝决定，还是说是纯属巧合？真的是只剩下两个了嘛，对不对？好，这还不够恐怖，这还不够。那我们再看另外一遍，再看另外一遍，你还可以翻过来。这43%里面呢，他又发现这个问题是连着的，这连着的。对，他发现他醒来以后，里面呢。有31%的人发现副驾驶也睡，他也旁边的也睡了，也睡，他就两个人一起睡的意思啊？对，哇，我不晓得有没有第三题，43%的31%跟着一起睡就对了，對對對，我不晓得有没有第三题是说，哦，这个是后来副驾驶告诉他说，其实是他先醒，好，其实他先醒了，这第三题没有问，哦，这么严重，如果也问的话，也应该会有一些比例在里面。那有一个可能就是，其实这43岁的那些也都睡了，哦，啊，或者说副驾驶睡得比他更高，嗯，啊，这个我们。他没有再公布了，uh-huh. 但是这两个数据出来以后，我们再追问其他的欧洲体系的国家，是不是又比较严密？对，好，刚好我们于老师就讲嘛，就说这刚刚印度那个是太不严密，对，还有一些都是廉价航空，好像对造成这样嘛。好，那美国已经确定是有了，所以他刚刚说美国人太坏了啊。好，那美国就不用说，那欧洲其他总应该严密一点吧？有吗？结果丹麦跟德国情况也是一样，也是一样，对，哪一方面？都是说太累了，也是太累了。好，那还有一个研究是说，再追说，那你太累了，你有没有向上级报告？嗯哼，就答案是说没有，大部分是没有报告的，都没有报告，90%是没有报告。啊，没有报告理由分成几类，第一个是不好意思报告，不好意思；第二个是觉得不是很严重，应该不用报告；不是很严重，第三，他就只是因为太累，所以应该不用报告。哦，大概是这几大类，大概是这几个。可是结果就是没有报告，没有报告，没有报告。那我们已经得知了，是大概17小时的连续工作。就会相当于跟喝醉酒是一样的，所以现在不是开始说，如果你已经连续开17小时车，请你务必要休息，否则是要罚钱的啊。对，还不用到17小时，其实好像工作开8个小时的车就应该要休息，就不能再开了才对啊。对，那这个我们希望大家都标准休息啊。但是飞机机师呢，他可能根本没有到那时候，他也去休息了啊。就像刚才所说的那个例子啊，那结果就真的造成飞航上的这个危机。对，而且也确实有做出许多调查，包括。非常严密的德国都照常发生这样的事件，也会有，就是因为打瞌睡所发生的啊。所以呢，这一个呢是真的，就是呢，因为有这样子的调查报告结果出来，发现呢，真的长途飞行或开飞机真的太累，所以呢会有想办法去寻求看未来的，真的就是无人驾驶客机的一个可行性。不过呢，我们觉得我们人啊常常是很奇怪，你要是每天做一样的事情啊，你会做得很熟练，闭上眼睛呢可能都会做，但是呢长时间呢你没有做一件事情呢，久了之后呢，我们就会说生疏掉了，手感就冷掉。其实开飞机也有同样的道理，因为真的也有在也看新闻啊，也有类似的一些事情啊，就是呢这些自动驾驶飞久了之后呢，这些该接手的驾驶要用手动的就不会飞了，一起看看。2009年6月，法航班机自动驾驶系统突然失灵，飞行员接手手动操作，口中一边喊爬高，手上操作程序却刚好相反。机长赶忙阻止手动错误，不要爬，却为时已晚，228人命送大西洋。美国最近一份飞安调查发现，机师对于手动驾驶飞机显得万分生疏，因此肇事的案例更不止一起。2009年1月，美国水牛城坠机事件，也是因为驾驶在慌乱中把该往前拉的控制拉杆往后拉，50人当场死亡。调查甚至指出，现代的机师每趟飞行中顶多3分钟就是起飞和降落时靠手动操作，其他时间都由电脑自动驾驶。驾驶撑全场。其实自动驾驶好处多得多，美国联邦航空总署也不打算要飞行员们从此改回人工开飞机。调查数据只是小小提醒，切莫忘记基本功。
哇，每次呢看到这些新闻呢所透露出来一些调查的资讯呢，真的常常会让人家觉得蛮傻眼。但其实呢，大家都知道，有看超人电影也都知道，其实飞机啊真的是目前的这个比这种失事率啊或肇事率来看，真的是比率最低最低的一项交通工具，其实是很安全。但如果能够克服掉呢我们今天探讨的相关的议题，这个飞机应该会变得更安全才对。自动驾驶来讲啊，确实是帮助飞机。刚刚在上面也讲的，大概起飞落地过程中啊，你才会用到那个手动操作。所以现在一般民航公司来讲的话，它都会啊，就是在那个一年有两次的模拟机的阶段的话，它会让你用手动啊，把你操得很惨，让你啊把这个技术给熟悉回来。那我们这个自动驾驶到底安不安全呢？我们有一句俗语说 ，garbage in, garbage out， 就是垃圾进去，垃圾出来。所以呢，如果说你没有给它对的讯息来讲的话，它什么，它就不会操作。举例来讲的话，在在1980年代的时候。美国就有一架飞机，它在飞的时候就也是发生这种情形 ，autopilot 接到，但是它资讯不对，就这架飞机呢在缓缓的开始掉高度。那那个正驾驶呢在想事情，副驾驶看到不敢提供，可能因为副驾驶不敢提供，是可能正驾驶比较凶的关系，他也不敢讲。他从2000尺开始掉，那航管也看到了，那航管因为以前早期雷达大概有200-300英尺的误差，那航管认为说他这架飞机可能是就是说哎在误差内，对，所以呢啊大家都没管。那正驾驶呢也不知道在那边发呆什么事情，飞机坐到只剩数百英尺的时候，副驾驶受不了。他 Captain， 你的高度要注意。他哈哈怎么样？就碰一下掉到沼泽里面去了，已经来不及了。是的，造成了很大伤亡。那举一个最近的例子来讲的话，最近十几年的啊，也是一个在日本发生的例子，也是这样。一个副驾驶在飞的时候，他就不小心抠到那个重飞电门啊，那是一架空中巴士的飞机。啊，那这架飞机来讲的话啊，因为空中巴士还可以不小心碰到，对，不小心，然后飞机就开始抬头，开始什么做重飞动作。那个副驾驶一看，哟，重飞了，傻眼了，赶快往下推。那电脑来讲的话，因为他还在电脑操作，那电脑说奇怪，我要往上走啊，你要往下推，他就用3200 PS 的压力跟他对抗。这时候正驾驶也发现不对了，也帮忙推了两个开始手软，飞机要挤进去垂直的东西就坠毁了。哇，推不动！哎，200多个客人就这样子死掉。所以啊，这个自动驾驶可以帮助我们，但是呢，啊，民航公司花那么钱啊，雇两个人在里面，你要随时随地要注意到他有没有在帮你执行你所要的事情。所以以前像我在上课都会跟学生讲。如果你发现这个事情怎么办？如果说因为这个它的控制的那个模式的一些，你又是搞不清楚，赶快把它解掉，怎么样？用你最原始、最基础的，就是你在基本组在国外学这个最基础飞行的时候，对啊，那个最基本的，用你自己的手去来飞，把飞机操作到安全的时候，再把它你所要的程式一个一个一个接上去以后啊，这样子啊才会完成一批很安全的飞行。对，所以呢，结论呢还是呢，这些飞行员虽然可能呢每天开长途飞机，好像目前呢有自动驾驶帮助，但是起飞跟降落会比较要靠手动之外，你平常所训练的这些功夫啊，还是要定期做一个再训练的一个过程，保持你的手感才行啊。但我们刚刚就讲到那么多，其实跟睡觉都有关。那人的身体真的是也很奇妙，站久了会累，坐久了会累啊。那有时候呢太无聊也会累，也会想睡。那其实呢，我们又没有像这个漫画里面小叮当有什么吸睡枪，可以让你保持的全程清醒。飞一趟长途飞行可能都10几20个1个小时，那到底呢有什么样的科技呢，可以来帮助这一些飞行员，帮助这一些机师呢，在驾驶飞机的时候，能够呢至少两个人同时要有一个人一定是保持清醒的吧？有这种东西吗？翁老师，对，那个交通大学脑科研究所就发明说啊，因为这个瞌睡都没办法控制嘛，睡没办法控制，对啊，非人为之所能克制啊，他们就发明了一种帽子，上面有32颗的感应器，然后每次我们在正常的时候的脑波跟你打瞌睡的时候的脑波不一样。那不一样的脑波从电信这个讯号里面，电流的讯号，然后传到这个主机里面，它就会响，让这个人警醒说啊，我在打瞌睡啊，像是闹钟一样会一直响，就是对。然后他也把它输入什么 3D 的模拟实境的这个汽车里面，让学生在疲劳的驾驶之下，他会瞌睡，然后会产生怎样的效果啊？甚至这个也对那个超时工作的劳工也有帮助，也有帮助。对，那像这种电流的讯号还可以放在什么这个小型的这个侦测的晶片里面，让它可以做成头戴、遮阳帽。镜框遮阳帽啊，所以只要戴着都可以用就是了。甚至还可以输入这个蓝牙无线的传输模组让他手机也会响，手机也会响。对，这样子也可以把人家叫醒。但是这个最大的福音是什么？因为他既然脑波可以
传送出来，变成电流的讯号。那我们也可以从外面进去，对于失智症帮助会很大。哦，这个是一大突破。还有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对，然后日本更发明了什么？它是戴眼镜就好，然后你打瞌睡的时候，它是利用你这个头往前面啊这样子，在那里往度孤的时候，度孤的时候或者往后面仰，它马上因为水平不一样，马上就产生感应器，感应，然后它会叫，在耳朵旁边它会跟你叫，哎，醒来醒来了，你不要再打瞌睡。然后它还怕你说有时候瞌睡的时候听到声响，还会继续瞌睡，因为菲律宾谚语说早晨叫不醒的人都是那些已经醒来的人。我们瞌睡的时候也会这样子。那它还要怎样？还会输出什么？让你脑部哦会发生痒。好像在我们支歌窝这里啊，让你瘙痒，让你全身的痴痴的笑，这样子双重效果，保证不会再打瞌睡。好，希望呢这些科技呢将来可以发明出来，真的可以使用的话，就可以帮助大家不要再打瞌睡了。挑战新闻进行到这边呢，要请大家休息一下，待会回来要大家去探讨的就是跟禽流感还是有相关的一个议题啊。因为呢中国大陆的现在就有研究人被人家抖出来了，他们在把这种危险的病毒啊在做研究，要把它们合成变成一种更恐怖的病毒，这样子不会危害到全世界吗？待会告诉您。好，电影《恶灵古堡》的剧情难道会在真实的世界里面上演吗？根据英国的媒体报道啊，中国大陆呢正在把这个禽流感的一个病毒呢跟人类新型流感的病毒做一个混种。如果呢是要做研究，听起来可以接受，但是就怕万一啊有一个不小心啊怎么样啊，把全世界都给赔了进去，那就糟糕喽。一起来看这个报道。从今年二月初，中国爆发 H7N9 禽流感，至今有128例确诊病患，27人死亡。禽流感警报尚未解除之际，却传出中国研究人员将 H5N1 禽流感病毒和 H1N1 新型流感病毒混种，制造出可能会人传人的高危险新型混种病毒。法国病毒专家提出警告，这种新病毒如果不小心流出实验室，将导致全世界1亿人死亡。好，病毒啊已经够恐怖了，为什么还要让它更上一层楼呢？但是中国大陆呢就是被人家报道了有这样子的一个情况，然后呢要让它这个情况变得更严重，还是真的是为了研究而已，还是他们真的能够保证万无一失，绝对不会有任何的外泄？那个人不可以去扮演上帝的角色，但也不要去执行撒旦要做的事情。哦，真的。所以说有一句话说得非常好，就千万不要活得不耐烦啊！真的啊，这叫不要活得不耐烦。我跟你讲，说实话，这样子的一个整个的研究的一个结果，你只能证明一件事情，就是你科学家的无知。真的。所以我讲这一次真的，我这是什么样的情况呢？我觉得还是中国的科学家，你真的坏透了啊！怎么了？中国变成中国的科学家坏透了？你把 H5N1 跟 A 型的 H1N1 有没有这两种病毒把它合在一起？哦，一个是禽流感，一个是流感，是不一样，就把它给制造成一个所谓的超级病毒。哇！而这样的一个超级病毒，它经过豚鼠实验之后，发觉到它是可以透过飞沫去传染的啊，对，因为当 H5N1 你得到了一个 PA 跟 MS 这样的一个基因之后呢，然后你就可以透过就是感染到所谓的哺乳类，所以那个很多国外的科学家看到中国去发表这样的一个研究成果的时候，特别在强调说，如果你没有把它控制管制好，一旦它漏出来了，跑到外面来了，它可能会造成全球大概1亿人口的一个死亡。哇，这么严重啊！而且更可恶的地方在哪里？因为我看了相关的一些报道之后，真的有点担心。为什么？它是以 H5N1 的这样子为一个病毒的一个基准哦。你知道它研发出了多少种的病毒吗？127种病毒。所以光是这一个病毒还不用合成，它已经先扩展上超过百种的病毒。对，它127种类型的这样子的一个病毒已经这样子整个已经研发出来。那你问题是你研发出来之后，你真的能保证说每一种都能够及时找到疫苗，而且能够克制？不让它外漏吗？我觉得这是很……那中国到为什么要这样做呢？这样子的研究呢，他的一个说法是说，他想找到 H5N1 的一个疫苗，所以他还是要以毒攻毒的方式，对，然后透过这个方式呢，来做这个研发一个新的所谓的超级病毒。过去我们常看到有很多的一个实验室，都宣称他们有自研发出一种新的超级病毒，上次荷兰不是也有研发出来吗？就研发出来之后，你不要讲说是中国大陆，连美国人都很担心啊，美国人想说，喂，那你现在弄出这个东西来的话，有没有？数字怎么办？万一要是他跑到外面来的话，那
到时候这笔账算谁的？算你的，算我的。所以啊，真的是不知道要算谁的，所以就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担心跟恐惧。但是从以前呢，我们看看啊、就比较近代的好了，你看到从这个啊 SARS 啊，包括艾滋病啊，或者就是流感啊，到禽流感啊等等，还有以前呢，我们看这个电影有这种伊波拉的病毒等等，大家都会想说，病毒这些东西为什么可以这样传来传去？真的都是自然产生的吗？其实呢，有一些呢，真的就是因为人类呢继续去做研究而产生出来的一个结果。但是大家就要担心它的这些安全。那又有另外一些人可能啊，好莱坞电影看的比较多，真的就相信这绝对会是一些阴谋。什么样的阴谋呢？例如就是说，这一些药厂为了要赚钱，为了能让这个有这个病毒，他们才有生意可以做嘛。但是这样子的阴谋传出去，这样子会不会太离谱了一点呢、啊？欧老师，我本来其实是真的不太相信，不太相信，而且我也以为说那只是好莱坞拍片的，真的是看好莱坞电影才有啊。对对对。但是在1995年以后，网络开始盛行之后，看来情况有些改变。哦，怎么说？一直到孝贤哥刚才所介绍这个啊，就是说发现病毒的研发似乎跟权力是有关。哦，所以我渐渐体会出这里面有一个学问，我把它称为病毒权力学。这要怎么说啊？这个蛮冷，这个情况比较不常听的，就要回到金正恩了。哦，真的还要学到金将军。对。金正恩他玩核武玩得非常的轰轰烈烈，结果大家最后也只好乖乖的臣服在他的叫嚣之下。哎呀，真的啊，没有错嘛，对不对？好，那终极呢，大家还是说好吧，那算了好了，因为你再搞下去呢，韩国股市跌，大家都跟着跌嘛，因为全世界是一个全球化的市场。那病毒，请问是不是一个全球化的市场？病毒是不是？如果大家都感染了，就是啊。对对，很简单，只要坐一台飞机就可以试了。就可以到处都是。因为这台飞机完全控制不住，说谁经过它，因为它有一个不可控的因素存在，而且它非常廉价。哦，真的、啊、非常廉价。对，好，那控制病毒的这些实验室，而且或者说被疑似、被质疑说曾经流落在外，可能引起过疾病，至少造过数百人死亡的这个国家，是不是比拥有核武的多？哦，对啊，统计一下，答案是是是的，好，而且呢，成本不太高，成本它只需要一个实验室，哇，还不需要炼核子弹，还要有原料什么，而且只要几个博士啊，几个博士、啊，你知道博士薪水很微薄的，啊、真的、啊，对，大概只有雄威的一半，哦，真的没有没有没有，误会嘿 这种时候还可以这么幽默啊，不就既然已经是这样了嘛，刚刚不是说坐飞机都虚无主义的起来了吗？啊、对、啊，好。那所以他只需要几位博士就可以去面对这样病毒的研究。那如果他的成本是这么低的话，你认为你期待他有非常好的管理吗？哦，这个是大家就太难期待了。对，那至少我们已经发现说，中国那边的管理恐怕是绝对的是不可期待的。好，那中国这边生产病毒的研究机构多不多呢？很简单，它绝对不会只有北京一处或两处吧。刚刚那样一个地方，对，它许多若干的医学中心都会竞相的去做这个竞赛吧。而且这种竞赛似乎不需要经过国家的特许，只要它拥有这样的能力，它就有可能在上面做研发，很可能是一个国科会的计划，类似国家的就可以在做计划，对，而且很可能是一个几百万，而且是有赞助，足以做了。好，那所以呢，这样在管理的这个能力下或者监控能力下，其实很低的。那我要说，为什么它是一种权力学呢？之所以称为病毒权力学，原因是它面对政客的时候，政治家其实对它是莫可奈何，拥有核武的人也对它莫可奈何。这就好像你拿它没办法。哎，这就好像说，你明明会这个葵花宝典辟邪剑法，最后你还是输给吸星大法了。哦，真的，你正好被它吸到了嘛。哦，那你的这个葵花宝典或辟邪剑法来不及用了，是类似的情况之下，所以彼此的权力都对方是一样具有威胁力的。这也是造成为什么这么多国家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让他的很多的这个科学家或者是生化专家在这方面做发展，甚至去不断的实验，去研究出更尖端的。而且现在已经确实证明说，这个看起来不是自然演化，有很多是人为的，哎，是透过一种人力去促进它，让它快速演进的一种现象，这已经得到证实了。好，所以呢，这个呢就是啊相关的一些情况，在现在有一点矛盾，但是你没办法，它真实就存在这个世界上。那刚刚呢，欧博士有讲了，这个好像呢，现在呢要研究这些病毒，其实在包括呢，不管是私人啊，或者是政府在支持的情况下，都很容易投入这样子的一个研究。但是大家就会纳闷了，那到底病毒啊，或者是疫苗，你要怎么样去研究它，怎么样去开发它，真的就这么容易，好像把几个博士关在这个实验室里面，嘣就出来了吗？我们今天有生化博士江博士，到底这些基因的病毒跟疫苗是怎么做一个研发的？刚才孝成跟欧老师讲的全部都是
事实的，都是事实啊。嗯，一个生化的实验室病毒的深度大概不要摄影棚这么大，一半，一半，它是实验室也是工厂，也是，就是跟欧老师刚才讲的一两个博士在那边一个晚上，如果有一点伊波拉病毒，第二天就可以制造一堆，就是量产。哇，可以做这么快。所以刚才校长所讲的，中国大陆做那种简洁的工作，做成超级病毒能够感染哺乳动物，其实并不困难啊，只要两个工具，一个是剪刀，一个是浆糊啊，这一个是剪刀，一个浆糊啊，剪刀，这是在做劳作啊，不，当然是跟做劳作一样啊，对不对？不管是 DNA 或 RNA 的遗传物质的，有一个核酸限制酶，就剪刀，你把它剪开来，那你要的地方把它剪开来，然后再用 JO 酶把它接到另外一个地方去嘛。那中国大陆是剪下来是它要的对人体不利的，那你从要做疫苗的病毒株，你剪开是对人类有益。哦，这是这怎么讲呢？病毒株并不等于疫苗株，因为我们接种疫苗最大的目的是能够有抗体，但是不要感染疾病嘛。你感染疾病的话就糟糕了，所以病毒株要有两个动作，第一个是减毒，第二个是纯化。纯化，那减毒跟纯化动作就是需要剪刀浆糊这样子慢慢慢慢的来把它做剪切的工作。我们更详细的来讲的话，病毒株怎么样变疫苗株？也是用剪切的方式，也是用剪的。目前有 A 流感病毒跟 B 流感病毒嘛，那这些流感病毒都是有八段基因嘛。对，八段基因的话，你 A 流感病毒你抽一段基因的，用刚才讲的剪刀，就是酵素。哦，不是真的剪刀啦，是酵素，酵素把它分开分解，把对人体不利的两段拿走，剩下中间对人体有利的正常的，好的，对，就把它接上去。哦，啊，这是 H 嘛 ，N 也是同样的方式，用剪刀剪开来，浆糊把它贴上去。哦，所以只挑好的就是。对对对对，对对，人体会产生免疫抗体，而不会得病的。然后从 B 的流感病毒也是。同样的道理，接六段就一共八段了，接这么多段就是，就是因为它的基因本来就有八段嘛，那这八段再把它灌到动物细胞，实验室里面有动物细胞，你把它打进动物细胞，它就会指挥动物细胞来生小孩，生成完整的病毒，这就是所谓的疫苗株，你就可以生产疫苗。没有错。那刚才校长讲的中国大陆，它也是用这个方式，也是这样方式，其实，但是它剪的是。我们不要被贴的被骂的，它是反过来，它是剪坏的，它剪坏的，所以我个人认为说是它有它的目的的，它有另外的目的，一个是 standby 的一种生化武器，哇，这样不会，我认为是太危险了吗？它是已经公布哦，它发表在 Science 科学期刊的电子杂志上哦，没有发表不晓得多少还秘密在做。对，但是我们今天在探讨这些病毒呢，最怕的呢就是这些病毒外泄之后呢，反而对人类造成更大的一个影响。不要说没有潜力，在2007年呢，英国呢曾经爆发了这个口蹄疫的事件了。那个时候呢，就有传说，就有这个疑似啊，可能就是某个实验室它的病毒外泄的一个结果，在当时呢还引起了一些不小的一个震惊跟调查。我们先来回顾当时的报道。生产疫苗的实验室居然不小心让病毒外泄，别以为这是科幻小说才会出现的情节。英国这次爆发的口蹄疫疫情，祸首可能就是实验室。不过，共用波布莱特实验室的动物卫生研究所和梅里亚制药公司坚称，他们的生物安全防护绝无漏洞。但梅里亚也同意暂停生产疫苗。当局已经对这两个机构展开调查，以厘清是否有任何设备或人为疏漏。目前嫌疑最大的就是实验室的通风系统。调查人员也将检查废弃物处置程序，以及是否有相关人员受到感染。好，这一个的口蹄疫的事件呢，我们知道口蹄疫是在猪的上面，但如果呢讲到人的事件，其实大家如果有印象的话，那是在前一阵之前呐、真的还蛮严重，造成全世界呢可能超过上亿人口死亡的天花病毒。这个东西哦，那个时候呢，哇，从中世纪开始一直以来，真的对人类的影响非常的大。好不容易呢，到了近代之后，人类终于把天花给打败了，完全彻底绝迹，现在再也没有天花。但其实它的天花的病毒还是保存起来，所以呢，就连这个最后的病毒到底是要消灭它，还是保存它以后来做研究，都有引起正反两派的一个说法。对，这是两难的，这是两难的。我们早就雄威啊，我小时候就有撞过牛头，我的手这边就有一个疤痕嘛，好像人都有，我们那时候也有。是哦，那因为1980年的时候，世界卫生组织已经宣布天花在整个全世界已经灭绝，就灭绝。所以1981年台湾就取消了种痘条例的第十条，我们还有种痘条例，就宣布已经绝迹，也就是要打那个疫苗才可以防止嘛，不然真的太严重。对，但是后来1982年又说全世界有两个实验室
有天花病毒，后来发现美国的 CDC 就是疾病管制中心，还有俄罗斯的疾病跟微生物研究中心。啊，大家讲说你保持病毒干嘛？对，这个到底要干嘛？如果有一天大流行，我用病毒做疫苗啊，就怕完全没有这个病毒就麻烦。科学家又持不同的意见啊。我们对天花病毒的基因结构都非常了解，到时候要做疫苗的时候，可以像刚才一样，对不对？做一个。等到发生了再来做研究，做基因简介的做一条它的遗传结构的 DNA、就可以做疫苗了。所以这是两个完全不同的意见。但是俄罗斯在2000年之后的曾经发布哦，他用基因工程改良天花病毒，结果自己的疫苗都没有办法来防止它。那这个才是问题。所以呢，到底那博士，你觉得如果是你的意见呢，你会觉得该留还是该灭了这个病毒呢？该灭，但是没有一个国家承认它拥有病毒，因为这是一个生化武器。这是个生化武器。有一天我用了这个武器，就像刚刚、你敢来吗？就这样说。所以俄罗斯共和国也曾经在1990年代，我们练生化都知道，曾经在一个国际期刊上发表，他用基因工程改良炭疽杆菌。哇，炭疽杆菌，炭疽杆菌的细菌，那这基因改良变成超级炭疽杆菌，他自己的疫苗也没办法防止它，他连疫苗都没办法防止，但他还是要来研究。他说我在研究，我又不会使用，结果他只是间接告诉你，我有哦，你不要乱来哦，就是这样。所以这是对人类来讲是不幸的。所以其实对人类来说呢，江博士会认为这个还是不是太好的事情。最好这世界上没有任何的病毒，不要对人类呢有任何的危害是最好。但是呢，这种呢疫苗呢保存的这个新闻呢，真的有实例，就是在天花的例子上。那有没有其他的一个病毒呢？真的就像这个电影里面科幻小说里面这样演的，就这样不见了，哪里去了？不知道了呢？孝成哥，哦，有。真的有美国那个德州大学一个国家的实验室哦，他的前段时间他宣布了，他说他们那个整个实验室丢了一小瓶的 Guanalito 那种所谓的委内瑞拉的这个出血热的一个病毒啊，他说那瓶不见了，就可以这样不见啊？对啊，那他为什么不见的呢？他的说法是这样的，大家都觉得有点怪，你知道为什么？他说可能是我们在清除整个在清扫实验室的时候，不小心意外的把它的给销毁了。所以它就从此就失踪了，这个、扫一扫就销毁了。对，问题就在于这个病毒，这种出血热病毒，它是来自于鼠疫的一种，而且呢，它可怕到什么程度？它有20%的以上的一个致死率哦，到目前为止是无药可医啊。然后结果那一瓶就这样不见了。那一瓶的话，现在目前当然就是美国很多的一个这方面的学者就要求这个实验室你说清楚讲明白，你说不见就不见嘛，对不对？那万一哪一天就是落入那个恐怖分子有没有啊？那个手上的时候随便你嘛，在你的咖啡或茶里面加一小滴，我然后再传出去就完蛋了。就像人就一不小心在我们的欧老师那个咖啡里那个杯子里面加一小滴，可能他就传播出去，就传出去啊，大家一起再见了。后来之后呢，因为这个事情造成各界哗然，后来之后呢，美国官方他就宣布了，紧急宣布了一件事情，他说我们有统计调查过哦，全美国那个市级哦的这样子实验室一共有13所，大概三级的实验室的话有没有1400多所，然后呢，从2004年到2010年呢，我们做过一个调查，只有发生过一次意外，那次意外是有一个病毒，也是那一小瓶一病毒，在运送过程中的时候不小心就破掉了啊。就破掉了，造成大概11个这个研究人员有没有被感染？除了这里以外，有没有 safe 就都没事了，没有问题，所以大家不要害怕这样子。可是呢，有另外别的学者也讲说你在吹牛嘛？为什么吹牛呢？因为除了这起事件之外，大家也在质疑我刚刚前面讲这个德州大学的国家的实验室，它的所在位置在台湾我们叫台风，在美国叫飓风啊。那个地方正好是好几次的飓风。经过的地方，结果呢？里面藏了什么样的病毒？你知道吗？什么样的病毒？前面讲的天花已经没有了，天花在里面，也在里面，伊波拉也在里面，也在里面，炭疽热也在里面，都在里面。它是属于第一级的最严重的致死率最高的病毒，全部都在这个全部都收藏在那个里面。对，你说害不害怕？真的是还蛮恐怖的一件事情。不过呢，我们刚刚今天在讨论了这么多跟病毒有关，有时候会想说啊，现在呢，地球呢人口越来越过剩了，资源是越来越少啊，所以呢，就怕被有心人像核子弹啊。核子武器一样，将来呢有拿这些病毒来做不好的事情。其实呢，过去呢相关都有一些文献资料，当初呢有一些这种不好的这种种族概论呢，真的都有这样子的现象出现。有一天这些生化武器拿来攻击人类，会造成你不可能想象的伤亡，是这样吗，江博士？对，大概没有一个人会承认自己是一个劣等的人种，但是有一个秘密的会议说是要消灭劣等的人种啊，真的有这样的会议、啊？就是1995年的时候在旧金山啊、有几百位国家的
主要的领导人，包括当时的老布希、戈巴契夫以及刚过世的柴契夫夫人在内，都在里面消灭那等人种，要消灭80%，剩下20%，我不晓得他怎么挑，怎么样定义？我们不会承认我们是那等的，可是他这个阴谋计划是最近被揭发出来，是蛮恐怖的，就是利用病毒，利用疫苗，所以他的这种方式生化武器就是用病毒，对，利用核战，病毒是其中之一。他说，地球能够复合的最多的人口数不会超过100亿。那是一直在增加，一直在增加。说你现在七百亿啦，你现在逐步就要消灭啊，不能够到达一百亿才来消灭，到就来不及了啊。所以你看嘛，我们其实生物医学觉得很纳闷的，很纳闷，为什么科技跟生物医学越进步，为什么疾病不减反增，而且病毒的种类没有减少，反而什么乱七八糟一直在出现？哇，这就真的是很纳闷。所以这阴谋论可能是真的。啊，所以说消灭劣等人种，哎，如果站在白种人立场来看，要消灭有色人种，但是我们根本是我们不是劣等，劣等是他们才对啊。啊，为什么消灭的反而是这些人种，很不公平呢？啊，所以整个掌权的政府他就很有计划的利用病毒、利用核战、利用甚至于基因食品，我都觉得有问题啊。基因食品，所以欺骗的种子，这个。整个是在耍弄我们整个人类，所以这跟当初二战的希特勒的那个一样啊，从他的构想一直来的，跟尼采、希特勒那时候，即便到现在都还是要有这样子的构想。对对啊，所以这个是一个秘密的会议，而且最近也出书，有出书啊，叫做消灭那种人种。那些人不是早就被骂死了吗？不会啊，美国政府没有抗议啊，没有抗议啊。可见这个书的爆料里面呢，有若干的真实性啊。哦，而且里面还提到说，有诺贝尔奖的某一个诺贝尔奖生理医学奖的得主还甚至大胆的讲说，艾滋病的病毒其实是美国合成的，这个才恐怖，因为要消灭灰色人种。哇，这样子的说法真的是还蛮惊悚的。好，一本受欢迎的小说呢，能够替出版商带来多大的收益呢？美国的畅销小说家丹布朗呢，就是出版商眼中的一只大肥羊啊。他是谁嘞？一起看他的这个作品的电影，你就知道。We are in the middle of a war to protect the secret so powerful. Dear God, it might be some kind of anagram. When you break it? Demons, omens, codes, monks. Da Vinci. I'm into something here that I cannot understand. You asked what will be worth killing for. Open your eyes. Witness the greatest cover-up in human history. You're saying all this is real? Real enough to kill for. You must explode the truth onto the world. Mankind can finally be set free. 好，这个达文西密码让丹布朗瞬间翻身，成为全世界呢销量最好的这个惊悚小说的一个作家啊。所以他现在呢有新书要出来了，出版商呢为了这个赚他的每一分钱啊，现在也有一些创举啊，竟然呢把为了这个同步推出各国的翻译版本，竟然可以把人给关起来，叫他们给他翻到好为止才能出去，这算是创举了吧，翁老师？真的。说如传之笔哦，丹布朗当之无愧，真的，才48岁已经120亿的身价，然后他的著作卖了多少？2亿本啊，2亿本，不是著作等身，这还不够高啊，这是叠起来就这么高啊。他新的这一本叫《炼狱》，是一本侦探小说，但是为了在欧洲可以同步的哦发行，然后选了11个译者，翻译者在意大利的米兰一个地下室里面，有荷枪实弹的武装保全。守着好像把它软禁。这不是在守恐怖分子，是在守翻译书的人，真的好像大学入围场一样，真的。然后他们为了要这样法文啊、西班牙文、德文啊、意大利文，就把他们关在一起啊，关在一起，他们在无窗户的密闭空间里面哦啊，保全荷枪实弹，那里虎视眈眈的，每个礼拜工作7天，而且从早上一直工作到晚上，每个礼拜工作7天，那就是没得休息了。而且进场的时候，手机、平板电脑全部要没收不能够断绝任何联络就对了。对啊，你要离开的时候还要把这个原稿锁在哪里？锁在保险柜里面哦，这么严格，怕你外泄里面的内容啊。怕说这个书还没出就已经外面有倒影版的，这真的是滴水不漏啊。对啊，连你要吃饭啊，你要抽个烟啊，想要解解闷啊，散散步啦，都要登记哦。然后在紧闭的时候，大家互相不信任，觉得说你可能就会泄露啊，可能会还这样变成猜忌的一个情况，产生那种幽闭的恐惧症啊。那他这个达文西密码已经非常轰动，这一部会更轰动，为什么？因为里面是叙述哈佛的一个符号的教授
叫蓝灯啊，他在意大利哦如何破解这个达文西密码的一个经历，所以这个在年底哦中文本就会上市，一定会洛阳纸贵，一定会，真的是因为这种大师的这种作品呢，就是特别的受到这个注目啊。但是如果讲到跟丹布朗一样卖钱的呢，还有英国的作家 J.K. 罗琳啊，他是呢从一个这个原本的哈找不到工作的单亲妈妈，就靠着写小说写到现在比英国女王还有钱，靠的是什么作品呢？就是再来看的这一部。Did you ever make anything happen? Anything you couldn't explain? You're a wizard, Harry. I'm a what? First years should note that the Dark Forest is strictly forbidden. That no magic's to be used between the classes in the corridors. Petrificus Totalus. Understand this, Harry, because it's very important.Not all wizards are good. I think it is clear that we can expect great things from you.好，当时呢，哈利波特啊，每一本新书要上市的时候啊，它的这个最后的结局啊，剧情啊，也是保密到家，保密到最后的，大家觉得说好像查运钞票也没有那么严密的一个保密，到底是这样子的行销，对出版商来说有这样的必要，会不会也太累了？欧老师，如果从钱的角度的话，它当然有绝对的必要。很简单，你只要一种语文本先出来的话，其他的同步翻译速度可以在一天之内全部都出来了啊，那些可以 for free 在网络上可以。哦，就马上就已经看到，你还不用自己去找人翻啊、哦。现在就是说，因为网络的这个流行之后，已经使得很多文字、符号、音乐、影像的东西，全部都变成是公共财了。公共财，对，哦，就因为有网络的关系，太方便了。你一天 YouTube 就被上传多少东西？一分钟，一分钟，平常一分钟就有72小时的影片被上传到 YouTube。嗯哼，那只是影片啊、哦。对，那还不说文字之类的东西。那个资讯流量是非常巨大的，好，而且非常迅速。好，那现在翻译的速度可以多快？出版速度可以多快？我这样说好了。嗯哼，你生产10万字，生产10万字，10万个字，也许作者他。殚精竭虑哈，这个花半天时间，他可能要一年，因为有很灵感的问题，对，灵感会卡住嘛，对不对？好，他花了一年或2年或3年，不管。好，可是呢，当你知道那个 idea 以后，你完全把它复制过来，然后稍微改变一下，快速生产一本书需要多久呢？需要多久？从还没有落笔，从那个字开始生产出来到印出来，只要2天，只要2天就。那我再举一个例子啊，金庸的小说好卖吧？嗯，金庸小说好卖到底到什么程度？以前卖他的出版社在台湾的副总说，他养了150个人，一年出360本书，但他的结论是说，其实360本书可以都不要出，就不断的就只要卖再版金庸就够了，就够了，他就可以年收入发完薪水以后再净赚1亿以上。哇！这么好赚，那你要不要保护他？要啊，要保护他。所以就他因为又签得非常详细，如何情况之下绝对可以保障是就在这个出版社里面去签，所以他签约要签得很详细。一样，他现在在翻译的时候，他一定要把这东西搞得非常详细。所以我说这是另一种权利啊，就是在保密与泄密之间密谋，这就是企划专家干的事，都是有计划好的事情，对，在保密与泄密之间密谋，就在这边玩花样啊，玩花样。那向哥是这方面高手啊，真的很多。企划、行销、公关的高手，而且这种人才为什么在业界最难被培养？在白领阶级中最不容易生产，因为他的脑袋像金头脑一样哦。我们看这样的才行，这样的高手呢，往往可以一干干到70、80岁啊。嗯，哇，所以孝成哥可以不屑干名嘴，真的。但是在企划行销就可以这样获得胜利啊，太令人羡慕了。那这也是一种权利，所以我另一种 slogan 说，行销企划的权利手法。他是无国界的，反正就是要钱就对了，为了钱吗？这样太庸俗了，真的太庸俗了。那我们所以有一句话说，数学家、物理学家跟哲学家都一直在问，到底上帝有没有在掷骰子呢？那我们从今天这个节目里面，你可以从很多角度看，好像看来是在掷骰子，真的。但是这些行花计划学家希望他们可以扮演上帝的手，能够不要掷骰子。我要修正一下，不是去要钱，是人家心甘情愿的把钱掏给你。对，没有错，这是说的非常好。今天还是非常感谢各位来宾的一个参与啊！我们挑战新闻，明天同一时间再会啦，拜拜。